你花了大笔预算买了一扇拥有完美实验室数据的门，却逼得承包商把整面墙、整个天花板的隔音品质给牺牲掉了。想象成一块大披萨好了，总共100块的披萨，在你连墙壁要漆什么颜色都还没决定的时候，机电、消防、空调这些硬体工程就已经先切走40块了。这是跑不掉的固定成本。对，然后承包商的合理利润大概再切走20块，所以你真正能拿来做室内装修的，只剩下40块的披萨屑。一般来说啦，一个合理的玻璃隔间预算大概只需要吃掉总预算的3%。3%，但是，一旦设计师掉进了我们刚才说的品牌陷阱，非要指定那个充满品牌溢价的进口名牌隔间，这个项目的花费常常会暴增，占据总预算的7%甚至8%。这里令人着迷的就是那个预算排挤效应最残酷的地方。你不能只看那4%，你要记得哦，这4%是从那仅剩的40块披萨里面硬挤出来的啊，所以会去排挤到其他项目。你想想看哦，承包商被迫吞下这个极度昂贵的玻璃门，他会从你看不到的地方把钱偷偷省回来。没错，这就产生了一个极度讽刺的现象。你花了大笔预算买了一扇拥有完美实验室数据的门，却逼得承包商把整面墙、整个天花板的隔音品质给牺牲掉了。